见他所见，思他所思。你兜兜转转又回来这里，可有悟到什么？有位故人已等你许久了，机缘已到，这最后一幅画便是答案。去吧，这个故事没人比他看得更清楚。山上冷，吃不着什么好酒。千辛万苦寻到这里，想必不是来陪我解闷的。你心里一定有过不去的事，或者放不下的人。我也一样。我杀不了那只猴子，没人杀得了，除了他自己。后来我才明白，也许那是唯一的办法。他没得选，我也没有。Hey!
分他的影子。既已如此，无法无情，何罪啊？念起，迟迟。你想接他衣钵，这条路。龙游禽兽，虎落平原。你想接他衣钵，这般身脉。相见是邪呀，使真难觅，使假意。
一出。生死路，你让我一声谢罢。不知为力，不知为用。又几分他的影子，既如此，
今日突你这猴子真令我欢喜，当年我被押去斩妖台，刀砍斧剁，枪刺剑哭，毫发无伤，如今阿锦自己换了你来，哼，让我试试何不同。七年修道者，师父成熟，无关键不可开，无绳约不可解。如今我终于明白，束缚自己，唯有自己。你想接他衣钵？你也想做英雄？既寻到此地，你想接他衣钵？太苦了。于前人，当今古事，渡武穿云，飞洒天星。天上那些庸才，负我者成，胜死我者守。从前他在时，他只得一阵子。我歇一下。
执迷，下次还受骗吗？不知为何，一见到你，我就想起了很多事情。你也想做英雄？他是石头里蹦出来的，你也这般身脉，那天命应该休了。龙游浅水，虎落平阳，今生你可要慎重。既寻到此地，让我开！小猴子，果然有几分他的影子。既如此，无情，我们醉了。